这里是广西面积最小的地级市北海市。北海明明靠近南海，却取名北海，有没有网友知道这是为什么？北海地处广西南端，是广西北部湾经济区重要节点城市，也是中国大西南连接东盟的最便捷的出海口。北海全市下辖3个区、1个县，分别是海城区、银海区、铁山港区和合浦县，总面积为3337平方公里，全市常住人口188.1万人。兰海高速、柳北高速、呼北高速构成了北海的基本城市框架。海城区是北海市的政治、经济、文化、交通中心，北海火车站就位于海城区，这也是广西为数不多位于市中心的火车站。作为一个旅游城市，北海火车站共有145趟列车途经，为旅客提供了丰富的出行选择。广西最大的岛屿涠洲岛也是海城区管辖，乘船往返涠洲岛，船票300，上岛费98。涠洲岛是中国地质年龄最年轻的火山岛，因其独特的火山地质景观而备受瞩目。95%以上的地层由火山岩组成，拥有海蚀、海基及熔岩等丰富的自然景观。这些景观赋予了涠洲岛蓬莱岛的美称。岛上的总人口约为1.5万人，其中85%以上是客家人，他们热情好客、勤劳淳朴，为这座岛屿增添了浓厚的人文气息。海城区东侧是银海区，这个区域因其拥抱浩瀚的北部湾和著名的北海银滩而得名银海。北海银滩应该是99%的外地人来北海的第一站。银滩的沙质细腻白皙，由高品位的石英砂堆积而成，在阳光的照射下会泛出银光，因而得名。这里以其滩长平、沙细白、水温静、浪柔软、无鲨鱼等特点，吸引了无数游客前来体验。银滩的空气清新，负氧离子含量是大城市的50到1000倍，是一个理想的休闲度假胜地。再往东是铁山港区，铁山港区拥有多个重要的港口，主要有铁山港、营盘港和白龙港等。这些港口在铁山港区的经济发展中扮演着举足轻重的角色，不仅为当地带来了繁荣，也为周边地区的物流运输提供了便利。这里也是海上丝绸之路的重要始发港之一。在古代，那些满载着丝绸、茶叶和瓷器的商船就是从这里出发，驶向遥远的异国他乡。北海的北侧是合浦县，有意思的是，合浦县的面积比北海3个市辖区加起来的面积还要大。合浦县有着许多荣誉称号，如全国平原绿化先进县、中国大月饼美食之乡、中国长寿之乡和中国沿海开放县等荣誉称号，充分展示了其在生态、美食、健康和开放等方面的独特魅力。北海这是一座历史悠久、文化底蕴深厚的城市，如今北海市已经发展成为一个经济繁荣、文化多元、旅游胜地众多的现代化城市。